看影片之前提醒大家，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美国总统选举的造势活动上响起枪声，导致前总统特朗普流血离开现场的视频今天在网络世界疯传。那对于总统候选人遭遇这样的惊险一刻之后，美国两党不管是和特朗普关系亲密的盟友，或者是敌对阵营的领袖，他们都纷纷站出来谴责这起暴力事件。民主党的美国前总统奥巴马发声明指出，美国的民主制度绝对不会容许政治暴力有容身之处。那至于公开跟特朗普闹不和的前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以及关系因为国会骚乱事件而闹僵的前副手彭斯，也都发表了谈话。佩洛西希望所有参与集会的人都安然无恙，那彭斯则是号召全体的美国人和他一起为特朗普祈祷。除了一众政坛领袖，那就连美国亿万富翁马斯克也在这起事件之后公开力挺特朗普。向来一直标榜自己要远离政治，拒绝为政治人物提供大笔捐款的马斯克，特别在 X 平台上分享了一段特朗普被特工护送离开时高举着拳头的影片。他称赞特朗普是一名强悍的总统候选人，是一名硬汉。不止如此，马斯克还明确地表态说，他将会在今年11月份的总统大选支持特朗普。另外，作为特朗普对手的拜登也因为特朗普的刺杀事件立即暂停了所有攻击特朗普的竞选广告，并且召开记者会谴责这宗暴力事件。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在竞选集会上遭枪手袭击后，作为对手的美国总统拜登随即召开记者会，大力谴责这起暴力事件。拜登强调，联邦机构已经针对这件事介入调查，美国绝不允许，也不会纵容暴力行为。There's no place in America for this kind of violence. It's sick. It's one of the reasons why we have to unite this country. We cannot allow for this to be happening. We cannot.Be like this. We cannot condone this. The idea that there's political violence or violence in America like this is just unheard of. It's just not appropriate. And everybody must condemn it. 拜登召开记者会后，马上改变行程，提前回到白宫。至于曾经公开指责特朗普下令暗杀自己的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也同样放下过往的恩怨，出面针对枪击事件发声。马杜罗指出，他代表所有委内瑞拉人民，祝愿特朗普早日康复。Rechazar y repudiar el atentado contra el expresidente Donald Trump, desearle su pronta recuperación y que Dios bendiga al pueblo de los Estados Unidos y le dé la paz y le dé la tranquilidad.美国前总统特朗普遭暗杀未遂，有评论形容特朗普在总统选举当中是赢定了。英国广播电视 BBC 认为，这血腥一幕不只将会写下历史，也很有可能会改变即将在11月份举行的总统大选进程。那翻看过往其他国家或者地区的选举记录，几乎只要是总统候选人遇刺，那通常最后都会当选，似乎应验了大难不死必有后福的这句老话。那其中最令人印象深刻的莫过于20年前台湾总统陈水扁被两颗子弹在一天之内逆转选举结果的案例。多家中文媒体的评论就指出，现在的特朗普遇袭案几乎就像是当年陈水扁枪击案的翻版。20年前的3月份，就在台湾总统大选投票日前夕，时任民进党候选人陈水扁和副手吕秀莲正在台南市站在一辆竞选车上沿街拉票，那突然两个人就遭到了枪击，导致陈水扁的腹部重伤。结果就在这两颗子弹射出之后，原本支持率落后的陈水扁在隔天的投票日当中竟然是逆转胜，以3万张的多数票成功连任总统。而特朗普遇刺之后，20年前中枪的陈水扁今天也被媒体追问他的看法。陈水扁说，他对于特朗普遇刺感到非常的震惊，也让他联想起自己遭到子弹射中的经历。因为这两起枪击案之间呢，确实有很多的巧合，但是他强调自己当时绝对不是自导自演。而当被问到枪击案会不会对美国的选举有所影响时，陈水扁则是回应说，需要看特朗普他的对手到底是谁。那如果拜登继续竞选的话，可能就会对拜登不利。
不过，要是民主党换人，有女性或者说年轻的候选人上阵，结果则会很难预料。那另一个相似案例则是有巴西特朗普之称的巴西前总统博尔索纳罗，他同样也是在2018年的总统选举的竞选期当中遇刺之后成功当选了总统。当时博尔索纳罗他正在巴西的东南部举行竞选活动，那他的支持者就把他扛在肩上，大批人群围绕着他，突然有人就趁乱用匕首行刺，导致博尔索纳罗的腹部受伤。结果在相隔一个月之后呢，举行的总统选举当中，博尔索纳罗他就成功以55%的选票击败对手，成功当选。而这一次同样是作为总统候选人，那同样是在竞选活动当中遇袭，特朗普他又会不会成功复制陈水扁还有博尔索纳罗的剧本，赢下美国总统之战呢？这一点没有人说得准。